这台修旅车半载进田里，男驾驶还在僵持着，开催油门，企图要脱困。你这样没办法啦，你下车啦，这没办法啦，你这个用不起来啦，只能脱掉啦。远警连忙制止，靠近了驾驶座。大年初四，阿北真的出事了。62岁的陈姓男子满身酒味，把车开到栽进田中，第一时间还尴尬地否认自己有酒驾。不过满身酒味又要怎么解释？现场直接实施了酒测，酒测值0.72，远远超出了法定标准值，全案依照公共危险罪送办。喝多少？什么时候喝的？中午12点喝的哈，喝什么？啤酒。警方调查这个陈姓驾驶，他参加了同学会之后呢，准备要返回台北，结果因为路不熟悉的关系，加上使用手机导航，没有注意到路况，结果越开越偏僻，加上自己有几分醉意，一不小心就栽进了1米深的田里。虽然身上是毫发无伤，不过车辆动弹不得，卡住了，瞬间他也吓醒了。陈男因参加同学会后，期间饮酒，加上路况不熟，导航失误，误入狭小田间路。对于其酒驾行为懊悔不已。那么现场可以看到，这里相当的偏僻，四周都是稻田，路幅狭窄，因此在这边会车已经相当的不易。之前就有一位阿伯也是开车经过这里，结果掉进了田中，发生了交通事故，因此这边还因为出事了阿伯地点相当知名。现在又有另外一名阿伯因为酒驾的关系栽进了田里，触犯了公共危险罪，遭到移送。